大家好，今天检查个 condo， 现在到了12月份了，这个活呢少了，都是检一些原来不太检查的 condo 啊这些检查。这是用 heat pump， 2021年生产的，2021年装的。看这装的人，为了卖房子，拿个硬纸板做管道。用的胶带还挺好。日期呢，你可以看到这个0421，这个胶带上一般写的这是2021年。但是你看这个管道接的，找了几个硬纸板，这个就是明显是不太专业。下面这个冷凝水的接口呢，这个做的也不太好。一般来说，你应该一个直管子进去，出来以后是个接口。它这个是。一般很少用这个直接放进去，这个放进去它接不上的话，只能是拼命的打胶，可能胶要松了的话呢，也容易漏水。其他的呢，我没有看出来什么问题。这是一个 condo 嘛，比较简单。下面没有漏水，是因为现在是冬天，你没有冷凝水出来。这个看起来都还可以，机器是没问题。这个安装人的手艺呢是够差的。这是旧的这个盒子，这是旧这个盒，这已经没有电了。这个我已经试过，这个没有电了。没有电废弃的这个呢，应该是废弃不用了。其他的，看这个灯好吧，灯是好的。这个人的手艺实在是太差，这是糊弄人嘛，对吧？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儿。现在没什么生意，看怎么停这个东西，是不是在？